哎，你好吵啊！我们去干嘛呀？我们抓鸡去了。抓鸡在哪边？我们要公鸡还是母的呀？公的母的都抓一只吧。不行，抓对母鸡。母鸡呀，母鸡呀。抓对母鸡。不见了呀！我。完了。不见了呀！两组都出师不利。不是，地图不见了。 我地图一直在盯着呢，我地图直接无了被我扔了。小丁啊，小丁，我猜测啊，应该是右边那座山。我印象中是有我的那个是个虚线，点点点点点，然后到那个栗子的地方，翻转过来的话就是往前走，右转再直走到那个栗子的地方，那是我的地图的信息的部分。他们俩的地图信息部分我不知道。 但是他们俩加上之后，我就知道怎么走了。小丁，小丁啊，怎么还不出来啊？小丁，小丁啊，我说小丁，小丁啊，错了错了，我下次再也不弄你了。小丁啊，再不出来我可要来打你了哟！你怎么还不走啊，马哥？小马见了我还不给我啊？ 问个好吗？你们钓鱼不宰，本来就不宰，不好钓。你们现在还不走，就钓不到我了，知道吗？他跟谁钓鱼啊？他和张哥钓鱼。你和张哥钓鱼？等会儿被鱼拖下水了。等会儿被鱼拖下水了。树上一个都没有。啊！这要有的话，也不会没人来这采了呀。都应该已经被采光了。啊！ 把他的红秋裤也拿着，挺好的，保暖。呀，哎，都没在怕。哦，张哥，你好，张哥，为什么拿一条秋裤呀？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对哈，我把它放回房间。张哥拿一条秋裤出来，在我的地图在。啊，地图没了。不是，啊，地图在这儿。原来在我自己兜里，小手机是我自己。干啥呀？这就是栗子。 哎，大哥，卖吗？这栗子？我这边有1010块钱。小丁，我救救我呀！救救我呀！我为什么不如此刻了？只敲定了自己，一命呜呼。丁哥，多少卖？走，拜拜，丁哥，我看一下地图，丁哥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你们怎么在这里？这是在干什么？我看一下地图。 谁来帮我捡？我这个基本上没啥用。你怎么知道是我？我应该，我觉得应该是这样。这里是门，然后往前走，然后走过来。你们呢？你骗我！不是，你们怎么样？你们怎么？你看机器都站那边的呀。啊哈哈！哎，对哦，不对不对，它门是在这儿，它为什么从天上走啊？从天上走啊？ 我们要绕到那边去，应该是。我们应该要往那边。对，这边右转，应该是那座山。对，应该是那座山。哪座山啊？那座山。对，我们要上山。对，肯定啊，走上去。肯定啊。有缆车吗？应该是没有了。马哥，啊，你们这样出来，那我们应该不往右走吗？我们应该往这边走吧。那我们呢？你们应该跟我们一起啊。我们是一条路。 我们是一条路，我们终点一样，但是路线不一样。拜拜。怎么路线不一样？你自己看这路线，不一样。我觉得我们往他们那边应该也能走。对对，是能走。这个路吧，它是。那我们往这边走还是走这边？好，出门遇到了第一个难题，解决不了，我们回去吧。 走啊，走，往左这边。很不舍，我也很不舍哦。拜拜。好，一会儿见。你这样过，那我们方向走反了吗？没，这边也可以走，走吧。地方在哪啊？估计在那一片。 他为什么跟我们反方向？我以为会离得不是很远。对不起，马哥，我站在你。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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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什么意思啊？等一下，我想拿石头砸你了。我要站在马哥一身上。哎，他说沿路有个什么来着？有个银行，好像是。银行？对，有个银行。那应该是那边吧？那边哪像会有银行样子？我们往右来了，往那儿呗。出来之后往右那边。往右到这里，然后再往这边，是吧？没错吧？他为什么一脸？怎么笑呀？一脸坏笑。但是我感觉这个路线是对的。对啊。没觉得没问题，走错了，真走错了吗？那边没有鱼塘，肯定就错了，炸了。哎，没事，出来散散步，别闹了。要是有鼠标带就好了。去看小卖部，哪里小卖部？就昨天来的那地方、啊。他们不会给我们弄个什么山沟沟，然后一条小河，让我们在这钓个鱼。我想起来了，我就在城乡国际楼下，一群人都在那儿钓。是吗？谢谢。着急，我也是你的粉丝。着急，我也是你的粉丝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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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说有一个篮球场，我们联动有看到篮球场吗？我们看你，我们走错路了吗？不可能啊！看一下你那个上面写了啥呀？你看，这是个篮球场，还有个银行，还真是篮球场，餐厅啊、银行，篮球场，只有个银行吗？这附近有个银行吗？干什么呀？银行，对，银行跟那个从这马路啊，从这马路往东走，就往那边走是吧？啊、往东走啊，行，往东走那儿写着农业银行。行，谢谢，好嘞，谢谢您，谢谢您。没什么，回头你们这个小人真够意思，说话够有礼貌的。谢谢爷爷，你走了走了，拜拜。哦，这不是昨天那小卖部吗？我真的好想去一趟，可以吗？我们可以去超市吗？可以吗？你来这儿没有什么想吃的吗？那我们买果冻吧。可以，果冻。哦，我要去麦丽素。喝糖。可以。真哥快点来了，全是水。你在做什么？这是那个，这是啥呀？海胆。哎，刚刚那个大哥，这是栗子，这就是栗子。大哥，这卖吗？我有1010块钱。没栗子了，我刚才配住了。没了呀？没了，上面没了，上面没了。这栗子跟这里头。啊，对呀，没了，没了，没了，刚包出去。哦，这样啊，谢谢啊，谢谢啊。完了，我是板鞋，我下去一脚鞋袜子全湿。没人带你，你好可怜啊。哦，踩一脚，嘿，就上来了。直接走嘛，走下面。我是板鞋，我一脚下去，我鞋子全湿了。你看丁哥，挺好的，应该是往这边走。怎么有只黑狗啊？哪儿啊？没关系，怕什么？我在。是我眼神不好吗？你别告诉我要装马啊！是的，我们要捡够三马袋儿。不要吧！杀了你！我可以不领取吗？不领取就……来，这是你的。嗯，谢谢。就一个袋子是吧？
仨麻袋。三个。三个袋子。先一个一个捡吧，先捡满。先我哪知道有这吗？我先举手问一下，这个十斤栗子我们用来干嘛？然后呢？用卖给的钱拿来干嘛呢？然后买栗子做板栗炖鸡。我是不是？我哥哥啊！我有毛病啊！我是不是这儿有病啊？我怎么捡了栗子？我卖了之后我再买呀、啊？我手机里有钱去买。我为什么我要捡了之后拿去卖，然后我再买？我捡了之后直接回去做不就行了？等一下，我们昨天在那儿买的栗子一斤15块，如果我们十斤卖不了150的话，买不了啊！我跟张哥我们就是傻子吗？但我跟张哥加起来就有1010块钱了呀！我都有500块，那肯定卖不了啊！你跟他把，他得把壳剥掉，剥出去了之后，他里边的肉，他也没，他是只放。我们能搭车吗？显然是不能，显然是不能。但是走吧，先走吧。但是十斤栗子，我们要把壳去掉，算里面的算十斤。多重算十斤啊？我都不知道，没有那种概念。没概念。等一下，称称贺炳麟就知道，他的几分之一。可以。哦，那儿篮球场。那就是还往前走吗？对，那就是没走错。他们去搞完拿鱼竿了。阿哲。慢慢走吧。我们甚至还可以去看看他们抓鸡。他们抓鸡的到了吗？肯定他们先到啊。他们走的近道。啊，我先。就这地方。我觉得就是、啊、他们抓鸡应该是在这地方，我们抓鸡跟他一起的、啊、那我们进去看看吧，我们进去问问叔叔阿姨。哎，您好，这里有钓鱼的地方吗？还在前面吗？啊，行，谢谢谢谢。那就还在前面吗？圆，我先跟圆圆合照一张，好吧？不是，你找都没找到，你在跟什么合影啊？圆啊，哦，谐音也可以。对。妈妈，麻，麻，麻也可以哈。圆很完美，好吧？有麻吗？真啊，有真吗？我觉得我那两个应该有点难找，就是。我还差几张卡就可以提个700块。虽然我现在对卡没有什么兴趣吧，因为你一张还是要好好，还是要好好玩一下的。哎，郑算吗？郑，你叫张振元啊？叫张振元啊？老婆要把我。你怎么舍得我难过？那我张换个地方就行了吗？好，我这个找真，我用那个当圆，行了吧？没有啊，家。哎，真找到了，还真找到一个家。OK， 还差一张张，那张这个字吧，还是有点难找的。这个找个马，除非它有什么张家村。我觉得不可能。对，确实不太现实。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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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太简单了，我只能说就是什么有手就行。那太简单了，我要刘雯的，你看闻一下就有了，是不是？我要丁哥的。不能玩虚的吗？你要丁哥的。哦，哎呀！
对联不是福。十。嗯。这是可以给我七张。你真聪明，你真聪明。我感觉我被安排了。啊。不可能。别骗我了，我也看到了。我喜欢你，想做你 Mr. I。 哪儿啊哪儿啊，哎，七马加奇，七这算吗？这得算吧。好，这里啊，星找到了，终于找到了。哇，好甜啊。你是不是已经七张了？你还有两张。嗯，还剩最后一张了。看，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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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嘿，六，这个刘耀文的刘，可以，哇哦，合拍，你好厉害呀，这也行，这还有个六。不吃了，不能重复。不重复的点先开啊！你好强啊！哎，我们怎么是不是忘录了呀？哎，对啊，我们怎么是对的吗？福，抽一张吧。合照，富贵，那是不是跟贺有关？他不喜欢叫富贵吗？我警告你，给我端上一点。现在有六张钉了，太好了啊！嗯，六张钉了。成，丁程鑫的成，哪儿啊？强啊！完了，七百块，我厉不厉害？太强了，零，万事如意。贺峻零，零，啊，一模一样。Sorry， 戴手套了吗？这好扎手哦。还有一段，就是这段绕了之后再往前走一段。没戴手套。有啊，你可以给我买。还要向你买。哎呦，你多买多了不起。我就空手摘。那你摘吧，我去买。行，我有钱买。我知道。Hey Siri。我知道。Hey Siri， 我不在。拿着栗子，拿着这个整个的大栗子，把它花对半，然后我知道，我知道。挤出果肉。拿那个剥核桃的那个机器，拿那个剪刀，拿刀，小刀去划。就用手指甲。我知道。手拿进去，一抠。啊，拿另外一个例子包这个例子，什么鬼呀？啊，这个。Hey Siri， 你不能用 Siri， 我都没用。怎么包例子？Hey Siri， 没有工具，用手锤开，用我的手直接一拳砸下去，用牙嘛。它是应该有一个专门的机器，这样伸进去，然后挖出来。预备。没有机器，他们说用手，对，什么方法？用牙按，用手按，它就是刺，用手按的。哎，试一个不就知道了？这试试吧，好像不是吧？是的。今天的第一个，用脚踩呢？脚踩。哎，开了开了，用脚踩。反正我们都不需要手套。还真是啊，没事，我们答出来了。
哎，这个是啥呀？啊，怎么有手套了呀？因为抢过来的。抢？他不是说只给一双吗？我把他那三双全抢了。所以说我们要的是这个十斤还是这个十斤？我们得把这个踩开，拿这个去卖。对，你疯了！这个要十斤，十斤，这个要十斤。哇塞，做梦！好多啊，怎么可能？十斤不可能，怎么可能捡到十斤啊？一个你这才几十几克吧，也就，你相当于你要捡一千个，是吧？我崩溃了，差不多，我崩溃了，是一千个吧？差不多，对对、啊，我要打乒乓球。我要打乒乓球，真会做梦。我要打乒乓球，白日做梦。跟大爷打乒乓球，他大爷还在呢。乒乓球的呢？把大爷叫过来。跟别人打乒乓球，就你比如说你啊，一星粒子，我给你打十一颗，我赢了，做生意，你就给我拿一斤，我要输了，你就那个，我就走啊。哇，厉害！我就那个。给你 ，Thank you， 那个一百块，十块。哎，他这栗子一斤多少啊？十五，十五不是这个卖出去一斤多少？就几块吧。啊，我鞋子进水了。这么快？对。这么惨？这么惨？走上面吧。走上面。走吧，走吧。树上，然后。低鸟。走吧。能打下来吗？可以打吧，拿着一下。甩了我一脸。强哥，听说你现在既然打不吃，你等一下上去也会吃的。山路，那完了。你要不然脱了鞋走吧，感受一下这个。那更是要命。哇！你干嘛呀？洗个鞋。太强了吧你，强哥。哎。那没办法。那个坑我一踩下去，我鞋裤子都湿了，你知道吗？强哥，哎。可以下去，我裤子都湿了。哎，强哥，快来玩啊！来呀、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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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去，问到这儿了。来呀、啊，来呀、啊，来玩呀、啊，来玩呀、啊，来玩啊，来玩、啊。周吧，周吧。有些条件，那肯定有水呀、啊，这不用说。还得，那个大哥暴露你们的行踪，大哥闷着头往前走呢，大哥拎个架子，扛起扛起。谁画地图啊？驴头不对马嘴的，那就是有可能，很有可能是这个地方了。这不就是鱼塘吗？这是鱼塘。是啊。这里面能找到鱼吗？大哥，这儿可以钓鱼吗？鱼吗？钓鱼也有鱼竿啊。有鱼竿。有鱼竿。钓鱼当没打鱼，钓鱼竿给你们玩一玩。好。啊，谢谢大哥。不是吗？是这个地方吗？怎么大哥这么敷衍？去玩去吧，去玩去吧，去玩去吧。那我们去那里面吧。哦，看到鸡了，那不是吗？这儿吧。一来就被吓走了。挖蚯蚓。在土里挖蚯蚓吗？马哥会搞钓鱼的东西吗？不会。那我就凭感觉来操控一下。还挖蚯蚓？马哥，要不挖蚯蚓就交给你了，我来搞鱼竿吧。刚刚我来弄这个，你去挖蚯蚓吧。我们说假的不好。好，说得去。这不有蚯蚓吗？不好意思啊。对啊，有饵，我们不能，生物它是有自己的生命的，我们不能终结它的生命，所以说我们应该用这种。就这个桶、啊、更不够我们装的。这东西够我们装吗，张哥？对啊，更不够我们装。这好有感觉。等一下，这怎么弄的呢？你咋搞啊这个？
我可以用渔网吗？让我琢磨一下。你看那鸡跑来跑去，仿佛在嘲讽我们。我自己琢磨吧。走了这么远，一个杆儿也不会弄。凭感觉装了，兄弟们。我放弃了，我真的放弃了。不用，不需要。我的福卡都没了，你告诉我用一张福卡换。马老师在干嘛呀？马老师干了啥呀？刚刚这没有少什么东西吗？今天我们到篮球场，篮球场在这儿。因为这不是家吗？我们不是应该从那边回去吗？篮球在这儿，篮球在这儿的话，我们哎，这是篮球场，还有篮球啊！不游，我来打。我们来 solo 吧，输了的输一张卡，怎么样？本来就没多少张卡，我都不会打篮球。这个空都可以扣了，真的吗？真的。我看了好了。什么叫 OK？ 没打好，我怕他爆了。好了，来，来啊单挑，来啊单挑，这样，三颗球，一张卡，就直接三颗球，你就进球的继续发，好吧。这一刻把卡给你吧。让我来一次，我要秀你了。好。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我真的要秀你了。好，还有机会，还有机会，再来一颗，还最后一颗，累死我了，太沉了，这个不得不走了，累死了，最后来一颗吧。保安组让我暗示一下往左走。什么？我们已经知道了其实。不是，怎么叫暗示呢？你不暗示我也知道啊。刚刚走错路只是为了增加时长，节目时长。没错。大家不会真以为我们就那么笨吧？添加一点挑战性嘛。我真觉得我有那么笨吧？哦！妈呀，我的信都刻在上面了。这个拍下来，拍下来。在哪儿捉鸡呀？不鸡一啊，就这儿吗？求求了，告诉我吧，不然真的不行。大家不会真以为我们就那么笨吧？今天，给我们五个小时时间，四个小时找路，半个小时回家，半小时抓鸡。马家奇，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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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家奇同学，马奇。马嘉祺，你起，马嘉祺，我起，马嘉祺，你出，马嘉祺，我在那儿，我刚刚看到了，马起，你出，我起，嗨，我要你告诉我，哎呦，不告诉我，哎呦，你多、多了不起，不需要，这不找到了，是这儿了吧？终于找到了。只能说是什么？终于找到了我的小鸡们。
我来抓你们了。你好棒啊，你要勇一把。来，他抓蚯蚓就这么自然，证明他们也经历了岁月的磨练，所以说我们不能坐以待毙。你为什么话这么多呀？我来那个不动。这啥呀这是啊，这我。我以为蚯蚓钻到我屁股里去了，辛苦了。不能这么激动，像没见过世面的人。辛苦了，刚刚。我先抓条小的试一下手，马哥快把桶拿过来，我有点害怕。我先摸一下它。啊！还好，就是跟那种橡皮糖一样，会动的橡皮糖。算了，你先抓吧，马哥，我随缘了。想到就心酸。它会蠕动吗？其实我们应该抓大的，对吧？对，它在钻土，它在钻土，不能给它这个机会。Oh my god！哦，好，不必这样，他好激动哦。小蚯蚓，快来我的怀抱里。好，这个还要再弄吗？对，我觉得这应该够了。我觉得那张够了。我们的技术这么点儿，你。给他们留点生路吧。树林，树林，现在就拍了。你拍呀，你不是要我的卡吗？对，我要你的卡。耗子怎么拍？岩子怎么拍？今天没人能拿到你的。耗子怎么拍？岩子怎么拍？这就是个 bug。我要找公交车。树林和农药。等一下。这个地怎么这么软？贺峻霖本尊在后面。什么意思啊？他跟树林合照嘛，我只是友情出镜。快拍快拍。3、2、1。